好，继续来看到位在东里国小新落成的八人制人工草皮足球场，是花莲县唯一一座符合标准的足球场。七月四号上午举行了启用典礼，并且也同时进行这个球场的第一场的足球赛事，由来自各地的小学生足球队展现他们的实力以及热情。新落成的八人制人工草皮足球场是花莲县唯一一座符合标准的足球场。这场工程的完成离不开教育部体育署以及花莲县政府的经费补助和大力支持。那我希望这个足球场可以未来就是给予更多的小朋友、更多的孩子可以来我们这边做交流。那在暑假或者寒假期间都欢迎你们来。那希望今天的我们一个大庄杯足球赛能够圆满顺利成功。好，谢谢大家。好，谢谢校长的勉励。东里国民小学致力于推广体育运动，培养学生的体能以及团队精神。新足球场的启用不仅为学生提供了优越的运动场地，也将促进地方足球运动的发展。我们东里国小设置了这个花莲县唯一的现在的一个人工草皮的一个标准的一个八人制的球场。这个真的是历史上的一个非常非常的不容易，相关的一个活动跟比赛，我想对我们整个足球的一个提升啊，足球的运动的一个风气方面，会带动一个风潮哈。启用典礼邀请多位贵宾莅临，共同见证这一个重要时刻。典礼结束之后，持续举行大庄杯足球赛，由来自各地的小学生足球队展现他们的实力跟热情。记者高双双布里香采访报道。